很多网友啊，就是在我们的后台一直疯狂的私讯啊，私讯说他们想要买一些电动车的东西，然后问我们说，我们对什么东西的产品啊，有推荐什么样子的形式啊？你们心声我听到了，目前的虾皮呢，抽成真的太高了，所以我们决定呢，启动我们的线上商城。那目前的商城呢，不会放我们全部所有店内的东西，只要是有安装上面一定会有争议的东西呢，我们都会要求就是来店面。商城怎么去点开来呢？只要在我们的各大的粉专啊、主页啊去点。那如果真的找不到，私讯给我们，我们传送给你都没有问题。那假设你今天是同行，哪怕你是在台南的都没有关系。你想要跟我们去调一些材料啊，我们也有批发专区，你可以在我们的商城的批发专区去创建一个账号，私讯给我们你的统编、你的车行的名字，我们会帮你开通一组专用的账号，里面呢就会看到一些东西，或者是你在安装上面真的遇到一些困难还是不会的，我们都会无私的跟大家分享。